OK，好哦，那大家好哦，好，那我们呢哦，接续上次的这个进度哦，那我们翻到讲义的第94页哦，第94页，因为上次下课啊，那有很多同学来问这一个哦，第43题的这一题选择题哦，所以我在这边还是帮各位再带过一次哦，所以我们看完一下哦，看一下这个选择题的这个部分哦，101年律师这一题哦。警方在台北合法逮捕甲，欲解送至高雄地方法院检察署。解送途中经台中，甲突然休克昏迷哦，所以就送到这个台中某医院救治6个小时之后，甲才清醒无碍哦。然后呢，再送到高雄哦。所以下列有关检察官申请羁押被告法定24小时期间的叙述，何者正确？OK。哦，那其实这一题是出自于一个哦法务部的函释哦，那完全是一模一样的例子哦。那今天呢，哦，他是先在哦台北要送到高雄，途中哦到台中的时候昏迷哦，所以台北然后就开始送到台中的时候哦，这边就昏迷了，哦昏迷了哦，救治6个小时哦。OK，所以这边这一段期间。哦，6个小时，然后呢，哦，再继续送到高雄。OK，那法务部的这个函释是这样子讲的啦，他说啊，今天呢，93条这些法定障碍时间的计算呢，哦，如果今天它的原因呢是不能并存的话，那就是分别累计；如果原因是可以并存的话，那就是什么？把它相加之后扣掉重叠的这个部分。OK，那今天呢，我们知道它在台北送到台中的这一段，当然要独立加来算嘛，对不对？哦，所以呢，OK，哦，这段要加来算，蓝色的这一段。好，假设是 A 好了哈，然后台中到高雄的这一段也是 B，这个都是解送期间嘛，没有问题哦，在途解送期间，在囚车上的时间嘛，所以有问题，大家有疑虑的是关于这边的这6个小时的部分啊，那到底是要累积还是合并计算嘛？好，到底要累积还是计算合并？那你在思考哦，今天法务部他们想法是这样，你人躺在医院的时候，你有人犯有在移动吗？没有，你人犯有在移动才叫做解送嘛，你人犯没有移动就躺在医院，那个叫做治疗嘛。所以今天在实务见解来看，他认为说这个6个小时应该是要怎么样？应该是要，假设这是 C 好了哦，所以诊断期间应该是要分别来累计的计算。好，所以这边蓝色的部分是解送的时间，红色的部分是救治的期间哦，所以总共是 A 加 B 加 C。哦，所以呢，哦，这段期间整个不用去记录24小时，这样可以吗？哦，所以呢，这题的答案哦就是 C，解送期间与休克昏迷送医的时间累计不记录24个小时。OK，那什么叫做这个是分别要累计的吧？那什么叫做可以同时并存的法定障碍事由呢？因为如果今天这个法定障碍事由是可以同时并存的话，那就是把重复的时间累计扣掉。好，那例如说什么？我同时等待辩护人到场以及等待同意到场，对不对？93条说等待辩护人最多可以4个小时嘛，对不对？等待同意我记得是6个小时，那这种时间他如果假设有重叠好了，假设到6个小时之后他们才回来的话，那就是把它重叠的地方扣掉，因为等待的时间我同时在等辩护人，也可以同时在等同意嘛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呢就可以把那个哦像这个扣抵掉，但是这种情形。今天昏迷，你人没有在移动，那在实务的看法就不叫解送，好，就不叫解送。所以这一题答案就是 C 啦，哦，这个考的比较细啦，它是考一个函释。好，哦，所以这个选择部分先跟各位介绍到这里。好，我们来看申论题，刚好帮大家复习一下上一堂课的哦，争点哦。哦，我们直接看这个哦，第二个这个104年律师的题目哦，104年律师的题目哦。他说啊，今天甲开车不慎撞上电线杆哦，人虽然平安无恙，但被卡在车内。警员已赶到车祸现场，把甲救出的时候，无意中发现车子的后座载有冲锋枪跟子弹哦，已询问甲说这个枪弹是不是他所持有的，一时失措的甲。
当场承认正义哦，这边当场承认是一个自白嘛，因为他说那个枪弹是他有，那自然属不利于己的陈述，这是自白的性质。OK， 那乙就一方面无线电网请求资深刑警丙支援，另一方面继续追问甲犯案细节，甲相当配合，继续交代其非法持有枪的经过。正二哦，正二也是自白。再来，丙到场后将甲逮捕并带回警局。侦讯前，丙虽然践行95条告知义务，但没有告知他可以行使缄默权划起来，所以甲再度详述犯案经过。正三一样是自白哦。最后呢，一到地检署之后，甲态度批辩，不再陈述。此后到审判中，甲都保持缄默，检察官就以违反枪爆弹药刀械管制条将甲提起公诉哦。那甲的辩护人抗辩前后三次自白证据，皆因违反告知义务，证据能力不得采为有罪裁判基础，是说明法院如何判断其证据能力哦。OK， 这边先带大家解题哦，什么意思？今天解题目，我们在写题目最重要的是要能够切中题旨，也就是提问有问的东西你才要答，提问没有问的东西你不用答。OK， 哦，不然的话，今天提问有问的东西，才代表说出题者有分配考点在上面。你写其他的写再多，你也不会有很漂亮的分数。哦，所以呢，最重要的是抓出题目要考什么，对不对？那题目要考什么？其实啊，出题者都会有一些暗示啊。如果你今天看到说啊，辩护人主张什么什么什么，他就是要你从那个角度去做切入。所以今天辩护人主张没有告知又而无证据能力的问题，你就不用再讨论说到底有没有不正方法，有没有什么什么东西其他的 ，OK 吗？他就只要你讨论违反告知又问题，你就不要再额外开花，否则你也写不完，诉讼程序瑕疵这么多，对不对？那你一直假设题目的话，你会无穷无尽。哦，所以你今天一定要是切中题旨。今天他说啊，辩护人抗辩说违反告知义务三次无证据能力吗？所以你要切中的就是什么？有没有违反告知义务这件事情 ？OK 吗？哦，之后如果看到类似的题目，我会再跟各位讲。哦，有些是用小题的方式做暗示，例如直接很明确问你说哪一个证据不能当作证据能力等等的也有。哦，或者是说你看到法院说，最后法院决定以证据 A、证据 B、证据 C 判决甲有罪。那试问，哦，上开程序有何违法之处？你就要判断什么证 A、证 B、证 C 的取得，哦，以及这个证据有无合法，这个取证程序合不合法，证据能力有没有合法的问题，哦，那你就要，这种东西就是必须要透过大量的解题，你才会知道说他们其实是要考什么东西。OK， 那回来这一题哦，今天他已经告诉你一个方向，叫做从违反告知义务的角度做切入。好，哦，那我们就分证一、证二、证三来做讨论哦。OK。好，哦，关于正义的部分呢，哦，我们就照顺序来哦。哦，关于正义的部分呢，哦，今天呢，我们回想一下，回想一下哈，做95条告知义务嘛，95条叫做，为什么时候要做被告，什么时候要做告知义务，要做被告的询问或讯问的时候嘛。对不对？如果今天是检察官对被告讯问，就是95条嘛。如果今天是司法警察叫196之一，准用95条嘛。哦 ，OK， 好，那叫做被告的询问，第一件事情我们要讨论的是什么？我们第一件事情要讨论的是，他到底被告地位形成了没啊？因为今天如果被告地位形成，我们才有95条的，才有告知义务的践行嘛。如果他今天是证人的话，那致死就不会掉到95条，对不对 ？OK， 所以我们第一个要讨论是被告地位形成了没？被告地位形成了没？那被告地位形成了没？我们才怎么说？大家还记得吗？主客观混合嘛，也就是说，只要讯问者的心理觉得有可能怀疑你是被告，或者是客观上所做的这个状态呢，足以显示是你是被告，那就算。所以是采最广的主客观混合。好，主客观混合说的，对不对？好。判断完被告地位的形成之后啊，那我们就要决定说今天到底有没有形成嘛？哦，你觉得被告地位形成了没？我们从这段来看，当然你第一个你可以觉得说，他发现这个车子的后座有冲锋枪跟子弹，对不对？那是不是有可能心里就产生怀疑了呢？还是说，他是要等到他确认之后才有，这个时候被告地位才形成呢？好，所以呢，我讲过，其实呢，在解题目的时候，审题非常重要，尤其在刑事诉讼法，什么意思？
第一堂课我就跟各位讨论过，刑事诉讼法很重要的是它的一个流动性嘛，你前面的认定都会影响到后面的判断，所以我待会会示范哦，示范如果我假设我今天脑充完全没有先思考过题目会发生什么事哦，所以肯否两说，我先留着，待会我们再来做立场的抉择哦，我们继续往下看，我们至少知道说。